放石沉，直接干。兄弟们觉得谁能赢？不放水啊，不放水，正常打。他们都是马林石，120级的极限雾爆凌波城啊，挨个清他们的宝宝啊，他们宝宝清完以后就再也没有了啊。哇，其实这样一看，在咱们在以对面的视角来看，还挺帅的啊。宝宝能打动我，现在就是好像就是能破防一样，就是2800的防御不绝对啊。啊，有一个魔兽之印来了，群体加了野兽，7个单位全加啊，宝宝直接飞一个，那一刀一个那是必须的啊。破分身打我199点血，这是林中鸟299，其他的几个号为啥没动啊？等白天呢。月月演的好明显呀，为啥其他的几个号没有动啊？7200 3400啊，我自己直接劈死了自己的一个小号。这个演员那是演技不行啊，哼。月月让你体验一下比爱情还要残忍的梦幻残忍啊。13点血，13点血，这号没公休啊。这是我的实技能林中鸟鬼将。我打完你，我突然有自信能干五开了啊。求暴击，现在这种输出就感觉很高啊。在输出很高的情况下，会告诉大家一个非常残忍的事情，就是我基本上没有加魔力啊，兄弟们，魔力只加到了609啊，基本上没加魔力，而且项链是个垃圾项链。看一下陌路人啊，陌路老哥啊，大概啊，大概多久？这号多少钱买的？这号我觉得不用说价格吧，这号说价格没有意义啊，对吧？这是我随随便便拉出界面里的一个宝宝，属性应该也还行吧。落雷秒一，不用试。来，咱们先来个分身，再加一个钟馗。来，猜猜我劈多少血啊？兄弟们，来劈个不暴击8888，暴击20000+啊！爆！他神了啊！他神了，神佑的血量显示的是假的啊！再来啊！爆！8300。